大家好，我是周思燕。今天我为大家介绍3款工程机械行业专用的减速机。现在我们来到展厅，我们先看这一款产品。这款产品是永磁起升机构，应用于塔式起重机，主要有以下特点：采用永磁电机驱动，更节能，可以实现无级调速控制，减速齿轮承载和耐磨性能强，使用寿命长，内置液压。产品是施工电梯齿轮减速机，应用在建筑行业，主要有以下特点：传动效率高，维护方便，4年换1次油。电机采用变频设计，提升速度快，整机结构厚实稳定，振动小。这款产品是回旋减速机，应用在汽车起重机、履带起重机，主要有以下特点：齿轮承载和耐磨性能强，整体密封效果好，传动误差小，噪音低。除了工程机械行业，我们还有很多其他行业专用的减速机产品，并且配备了4伏电机、控制器等产品。下期将继续为大家介绍，请大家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